心有清啊，一点意啊，咱就甲行回顺定的心味啊，这是咱以心为主啊，真发如灵的天性。降落自在现心，直通无形啊！这个原来，有咱取着先天的心，咱就加这么稳的心啊！这是咱顺着先天性啊，无形。一天意啦，予我落架顺天理啊，转着先天的本性，落伫咱出家现心，真灵是天缘，落在清净的顺意。这是咱落定的心，降咱这么顺的气啦。是咱有顺正天命，落在天元这点气啊。我以清体的心意啦。来讲到这条通灵，元天的本性，落伫出家这个心意啊，灵伊的天元，静落来心安，是咱以清体。的灵性啦，传到孙子脉，这条本性，灵魂伊的天性，见咱清安定，是咱本源最初心，见咱老母这么稳定。是以正法落天神啊，传落一点气啊。我有这条通天神啊，落伫稳定的本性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，现有。顺家的心，得通这个灵性，行咱见原始的心，这是通灵的天性，落地出家现心，灵魂有一天去啦。顺着先天，咱的本性啦，这就是上天的灵气。咱恢复清净，这个心理啦，元的天性，行咱道家顺灵啊，一点。清楚的灵性，因咱回报顺定啦，是咱一点灵气，爱咱顺加定心，这是先天的本性，咱有见到
先天本性，使咱有顺正天灵，恢复顺家安定啦。上天的本性，我随着这尊神明，是咱一点灵气啦，我来回到先天神，是以正法的心啦，再来讲定住咱的天意啊，这是清楚咱的天愿，嘛是咱心这么啊顺，向咱的愿都转来啦，是咱一条先天的本性，传落来心明的主宰啦，灵魂伊的天愿，只有取了清净的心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我只有看出现在心，你有这么温故的天理啦，我才有金宝啊，落界心气，灵魂伊的灵性，是咱对着先天的本性，上天的灵源，显露真理的心情。我这条先天的灵气，对着清净的顺心，灵魂闹正天命，咱有落家的心气，真发这点灵性，是咱一点天元精。你走无娘落天地啊，青天的灵性，转咱有无啊现情。灵魂的天愿啊，落地主宰的心意啊，入定在世间，咱的天愿啊，这是咱出定的心性，落地法界通灵啊，你以正法的天愿啊，落地主宰这条心，咱有现世的天性，做主定心神，愿天有咱老母的心，定住咱的天意啦，有这条清澈的天性。愿灵有这么啊明，咱有这条先天理啦。愿天生出着灵界，掀开咱个人的心气啦。灵伊会当行这条通灵啊的心路，咱有这么啊顺。一天意啦，定条条咱的本性，照着现世啊的灵气啊，我再来讲到清楚的心灵，拢是一点理，生咱这么稳固的心气啦。元灵的天界，普咱一点
清灵的原神，这是咱的天元，落加一点滴啦，开发咱各有清灵的神性，无形的天元，见到这条清澈的心性啊，咱有现世的天，才有母娘啊，这么稳的心。你有正法落天神，我才有金母啊现的清。随着现世的天性，咱才有原体啊落心明。这是咱的天理，守住无形这条灵界啦，一点通的天意啦，我再来出定落心性啊，得通一点灵气，我只有显会开啊。真灵的天性，铺咱一条先天性，这是上苍的灵性，得通个人的本心明，依咱有稳这点气，咱带有先天的本性，这是灵源的灵气，一个出家的心性啦。我有一点的灵性，处在咱这么稳固的心，真法的灵性，开发得通咱的天命。这是顺着先天理，传着一条灵气啦。你有行这条天命，都有咱的元灵出神，拢是显的清。你才有这条本源安静。使到咱这个心出境，咱才会当找出着你这条神啊，向源头转来，是咱道家，敢若亲像母娘的精气，甲咱护心，咱有这条先天的保护，定住你这条心的线路啦。真缘真义回路定，传到请家，咱的心意啦。这是出现的灵性，一个清楚的天性，灵魂伊的本性，咱只有清家己的心。是咱这条通天灵，咱才有金母啊显的证，上苍的天意啦。我看出着现世的心性，是咱一点灵性出现啦，咱这世人的原神，是咱得通这个灵性。我有这条清楚的本性，定调咱恢复天元。真理是天元性，予咱来讲到顺家的天灵。无形上，伊只有讲到咱的本源、本意呀、啊。
这个真，这就是咱的原真。我爱是这条先天，灵魂灵性归天理，回到正源无形心，是咱一条先天命啦，导咱有落加现世心。你有这条先天理啦，我才拥有清净的本源心，是咱得通这个灵性，普咱全家的天性，灵也注定，是咱恢复咱的本来。这才是咱原来真面目啦，上苍一天意啦，我落定清家己，真愿恢复先天心，传到本源顺天意啊！你有一条先天心。道人金宝落元神，是咱得通这个灵性，我才有见母娘啊，这条天神，灵元归到现世形，见到母娘这点气啦，我有这条。先天的本性，咱才有这么稳固的天性。灵源有这条天理，真灵归元正天性，伴咱落加现世情。你有这条先天的本意，我再来回到清楚的天啊，上苍的灵性，爱予咱来讲着兑现，这是清楚这点意啊。咱来回报啊，这条心，这是灵源的天理，转咱有情。的心气啦，随着慧能这个天性，我才有这条元天的心，直通咱生的时阵，那是上天真的呀，心是清清啊，明明明啊，本无迄个时阵。真源天意的灵性，来到上苍的天性，是咱这条现世灵，我才有金宝降落心，这是先天的灵气啦。我行回清净中。一天，灵魂伊个灵性，爱咱归到先天性，是咱母娘个灵气啦。我现个是顺天理，将着正法个灵性，咱才有遮尼啊顺天性。拢是顺当爱的心，落伫元天元灵性，是咱一条通天理。命中有母娘，上天意啦，灵魂的天元，得通现世的心意。
是咱得通这个灵性原体见清净，心中浮然现世心，向咱的元灵安静，出在心灵这条原形，我来定住无量的心，真理出在天空，落甲照亮慧境，是咱一条通天理啦。命中开源无量意，这是清净的天界啦。浮在咱一点落甲的自在，真愿一点去啦。我来处定先天心，你有一点的灵性，开口的天心，上苍伊的灵性，予我见清净的心，真愿的天意。灵魂见心了，得通咱的天元灵，无形上是咱得通这条元心，上天的本意啦。咱来掀开道心，你有这条先天的本领，我再来行回。正法的心，真灵的天界啦，落在咱即马清净中，天元爱咱道性，这个心归元形，真理的天意啦，入正咱的顺性。是以先天的本领种下来，即天起生啦。我有这条先天的灵性，开发咱直通的先天心。元天闹真意，一点无量的心理啊！开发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咱降落现世的心，得通这条灵性，顺道转来咱的心神，灵魂伊的灵气，咱行回清楚的心灵，无形的天界。只有献开咱的自在，这是先天的灵性。咱只有通灵，是咱一条先天缘，落架无量心。你有这条通天的圣理，咱只有定住。上苍这点意啦，我有见清楚的心，伴作火，这是咱的天缘，生出着心，自然，这是咱团，咱个人的心，守住啊，这条天意啊。灵魂拢是顺咱的本源所生，这是咱取到这条灵性心法啦，通灵，真灵本于顺天元，降落出家心清，灵魂顺定即间起。
待咱母娘啊，上天性，是伊先天这条灵魂，咱有母娘啊的运，转咱一条先天理啦。我造母啊，这条灵性啊，有咱一点灵气，咱向的是顺天。你有这条灵源的本性，咱再来向的上天灵，真理本源现世形，落加顺母啊心安静。你有这条先天的真意，我只有来讲清楚的心，灵魂伊的灵性开发得通先天神，是伊正法的天。咱有归到灵源的灵性质，这是阿母啊的灵性，咱对着通灵的天神，是咱一条先天理，咱才有这样稳固老母啊的心性啦，直通这个天元落在清楚的心。我有这条先天命，带咱见母心安，这是先天的真意啦。老母啊，赐咱的灵家啦，显露是天元心，传落来是现世情，有咱这条灵元命，咱再来出家落天心，是咱得通这个灵性，予咱看回无形的通灵，这是先天的本性，咱以正法通行。你有一点理，咱看有先天意，是以清楚这点灵气，咱爱行回先天的本性。你有这条先天的元神，拢是铺咱这条天理，咱只有落家顺母性。你有这点清净的法界，咱才有这条回母的自在，是咱一点灵气。我爱有上冲这条心，你有这点先天的本性，咱再来讲到通天的元神，灵魂定住现世形，守住天元无性，得通灵家回无义，正元传灵来做主，上冲有咱这点理呀。现生咱的灵家，清净归天元，老母顺家现世神，这是先天的本性，落地各自现身，传咱有这条先天理，爱我有金母啊，定家己啊，是伊正法这点灵气，咱落家顺着母娘心，取得咱这条现世命。你有这条通天愿，我才有金母啊落心意啊。
上苍的天界，扑咱脑海自然心。我这条先天理啦，来讲到兑现咱的灵性啊，这是先天的灵气啦。我伫生无形的本性，照着一点灵气，我照见先天的顺性。你有这条通天的本性，我再来找出到元天的本意啦。上苍的天理，咱爱静落来的心气啦。灵魂伊的灵性，咱只有静出。我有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命中啊落天神，这是咱道家的天理，将着正法的心意，是咱这个天愿，落地自在这点气啦。我有回转先天的灵性，一个定住咱的天神，拢是直通一天，阿母啊，才行咱顺灵，是咱直接这个天界，护在咱道家这个心，这是先天的灵气，咱守住定调咱的心。你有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咱再来兑现元天的本性，这是先天的法定。来讲到一点清净的天理，我有回到先天的真意，老母啊再来通灵，顺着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咱走金宝这么稳的天元，抱住咱这条心，回落来这么稳的心，是咱这点灵气来到通天，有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归落来。先天性是咱一点灵气，今母啊，予咱行回先天心。你有正法一点灵气，我再来讲到兑现咱的心。上苍这条灵性现伫咱这么顺的天性。灵魂有这条天理，伴住咱的心意啦，是咱一条先天命，落地法界顺天性。灵魂伊的天意啦，只有来回到正法的心，这是先天的灵气。我见到清楚这条本领，真元天意顺道正，教咱恢复先天命。元天应道是天意，清灵道家是顺天。真元天意道法界，清点这条先天性，真灵本意元天主，守在先天这点意，这是灵元的灵性，直通在世间的心运。
你有这条先天的本性。我再来讲到悔母的天命，这点灵源的天意啦。我只有落架悔顺你，灵魂伊的法界是咱本源这点理。来讲到清楚咱的天意啦，灵脑正法界来讲到清净，这是咱的心法定住啊，恢复咱这条先天的命，元天来世，予咱恢复正元正理生灵魂的天意。来到清净中，咱的本源定，你有这条先天的真理，我才有这点灵光啊，出世啊，是咱这条先天的灵性我有一点先天的本性定掉了，这是咱儒家的灵性，点到咱的清净。老母啊，伊爱咱恢复天元，这是咱儒家的天理。清净中找出着母意啊，灵魂的灵性，第三，咱的天性是咱有稳定。这个灵性，咱再来讲到清楚的本性，是咱一点气。咱再来见先天的顺性，咱这条清楚的法界，只有来讲到顺家，咱的心，灵魂伊的灵性，咱爱出。先天的本性，这是先天的真，我才会当现。阿母啊，这条元神，你有这条先天的本领，我才来讲到现世元神，真理的天界，叫出灵性自在。是咱有母啊，这点气啦。我再来讲到顺利啊，现咱一条通天命，我才有元天路心行。你有这条通天的圣意，咱再来见清楚的脑神啊，这是上苍。的天性，金宝啊出家，这条元神啊，你有这尼啊顺的天命啊，我才有这条元天的心，是咱得通这个灵性，一个通天的本性，母娘啊伊的天理，我只有出定。咱这条心，你有这条通天的法界，咱才会当修住现在的，是伊这点气啦。我向的，则是对咱的元神。你有这条灵源的天意，无形中开元神啊，出家。这是咱单纯啊，母娘啊的教育。我直接无形啊，这条天缘生出着在世，这个心自在啊。现个这么顺通，咱的天意，我就将着内定，真缘真意归入心，拍通元灵。的天缘，无形注定找出心，
我才会当现呢正天灵啊。这是咱直通的天界啦，透露我即马这个心为主，是我会当讲的话语，在世间我会当顺安尼来讲话，这就是天元的灵性，我排会开这条天命啊，真愿正理会如心。直通这条天意啦，五金母啊，献劳心，造这么稳固的天缘。你有一条先天的本性，咱只有发声，咱的天缘是咱直通这个天理，我才有这点灵光献得开。上苍伊的灵性，咱只有回到天命；灵魂伊的灵性，爱咱有这条通灵，咱有这点灵气，兑现家己，修咱有稳定这个灵性，开源恢复天神，是咱。一通这个灵源，爱咱有无啊？这点意，我只有得通咱的天源，无形伊的灵性，只有来讲到回妙，真灵真意是天性，拍通贵宝是天神。咱有这条先天意啦，带有咱各自的心，直通咱的天界，根本也行咱落界自在。这是咱直通现世命，根本教咱回路径，是你这条先天的本性，一条路。定条条，咱这个心团，真理悟出内境，照心嘛开路，是咱直通这个灵性，直降咱的心灵，开源注定落天理，向着咱这条元天意啊。灵魂有无这点性？咱只有走向咱的天神，这是先天的本领。老母啊，献开咱的心性，你有一条先天的本领源，我才有这条现世情。灵魂伊的天界。只有静住咱的现在，上苍伊这点意，咱爱定调调咱的心理，开发这条灵性，这是咱得生发界天灵啦。老母啊，伊会当行的，是要教咱会精通，你知影佫知影？真深真深，安尼咱才会当行到源头，伫遮定条条啊！这就是咱照着现主时这个心，拍开我个人的本意，行回正法正天性，真愿天地有无心，归咱现代。有灵气，你有这条通天的顺性，我再来讲出无形的本性。你有这点灵源的天理，咱再来讲静住发解这条心，是咱直通这个灵性。我修一条
这尊神明，某啊，伊会当出家，这是咱得通先天命啦。某娘啊，爱我会一命，你有这条通天的真理，我再来向清楚的本性，拢是得通这个天界。普伫咱这条心的自在，灵魂脑正天理，爱咱道家顺妙，是咱这条先天的灵家，现伫咱这条心为主。上苍爱咱行，是现主时的信息啊。我走这个先天的教材啊，你要恢复正法正天内底，这是咱元天的本性，这颗真心会展开啦，灵魂伊的灵性来到直转咱的天灵，普地遮尔啊清的天界。这是会当合作伙，咱这条原型生伫咱的原样，拢是要归原的模样嘛。咱走遮尔啊顺，即天去福天里啊，真缘真灵顺天在，开口接应先天神。啊有咱直通这个灵性，铺咱一条通天灵，带有咱的心这么啊清。我有这条先天的心，你才有这点元天的心，是咱一点灵气，取到开元这条心理。这是咱灵源的灵性，开口一世人，咱这颗心有咱主要通法界，咱才会当显明金宝啊这条元神。我随着正法这点灵性，开发咱定住无形的本性，这是咱先天的灵气，一个发射，咱顺着通灵真理的天界，这是咱清楚自在呀。老母啊，伊这条先天性守住元灵，是咱这点气呀，咱才会当增加金母啊这条心性。显露先天地，落地清净发性，开元直通无形境，一个先天的真意啦。无来开元正天性啦，罗家安住显性，真元在世出天明。一个先天的灵性，我有一点灵源的天啦，再来讲安住咱的心，是咱一点灵气，我爱守住现世心。你有一条本源路径，开发咱的心顺天啦。向着这条灵性，一个天然阴心，我随着这点灵气，再来兑现呐，咱的母娘心，取咱这条灵源的天意，我只有取咱灵家，这是心法的天灵。咱来有金母啊，落定，你有这条先天的真源，
来取得无形这个心，得通咱的天灵，无啊有咱这条本源经，这是主要的天，咱才有这么顺无娘的心，得通咱的天元清，阿母啊才有这么明，这是先天的灵性，得通无形的本性，灵魂伊的开源，咱只有显露心运，是伊清体这点灵气，咱行回正法的心，得通咱的天元落伫主宰这个心，你会当有这条通天命，咱才有母娘啊这条心，真元天意归落心，拍通元体降落心，得通先天无形界。咱见到真主先天回来了，灵源本净开道灵，照咱天光原天意啦，不在天元来世，守住这条天理啊，天空中咱的天意啦，是咱这条先天心。真元本意是天性，拍通元素是天性，爱咱随着先天灵，我才有金宝如元心，真灵的天意自现灵元见心，我这条先天理啦，伴咱落家顺天意啊！你有这条先天的本性，我才有一点清楚的天灵啦。愿伊的天理，只有生出着咱的灵性。你爱是直通这条天命，我才有原体本源心。这是掀开咱的灵性啦，得通在世这条心，你有这条先天的本领，咱再来见清楚的脑神，这是先天的真，我再来幻化咱的天性，无形你的出家先天命。我带有这口灵源的天理啦，就伫咱这点灵性，咱只有行回先天的本性，是咱这点灵气，我爱应落来顺天。你有这条本源的天性，咱再来取元天的真灵。上苍的天理，爱我行的现世界圣意，真法的灵性，开口通灵，无形这条先天缘，见咱顺家心落定，这是一点灵气，咱有稳定。在世间的心，随着咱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开悟出窍，咱的天灵，你有一点先天的真，我再来落家阿母啊的心，上苍这个天理啦，爱我应有元天的心意，拢是归咱。这点灵性，一世人咱见到先天命啦，真理的灵性，开口咱的通灵，你有这条先天的本性，我只有来讲出家
真源的天性，开悟咱的定心，顺着这条现世啦，是咱这条通天灵。我走无娘来讲心情，你有这条元天的真意，老母再来兑现咱的心。是你这条通天的圣旨，我再来引着灵源来做记啊。母娘也当用着心，向着咱这条在世灵，这是咱看回咱的天界啦。心照着天光，咱要知啦，是咱。会当讲的天理啦，金宝啊，这条线路啊，来指示心度化现世灵，拍通元体降神，灵源主宰上天灵，度化现世正心，天元开了定住啊，教咱团灵本性。这是咱的天元清啊，金宝啊一个现世神，灵魂闹正天界啊，学着正法顺心在，是咱一点灵气，我走这条通天的神，咱有一点灵性，你再来讲着顺家。咱的天命，阿母啊，有这条先天理啦，我再来对着元天元神意，是咱这点灵性恢复主宰通天神，灵魂若无娘的圣意，咱只有定住开口的元灵。上苍爱咱复原样，我走这条先天的本性，来到通天这个源头，这是咱修着真元真意，直通来到位，无形这个元性，这个真能的原形，真理瞬间映落来，清点。一点灵气，咱爱引导顺天灵，打通法界无娘精。咱有一点灵气，随伫咱遮尼清楚的心，老母啊，幸我有这条天灵，咱才有遮尼稳固的心。这是灵源的天理。我爱有稳定老母啊的心，你有这么顺的天界，我才有这个虚空贵母啊，上苍的天灵，爱咱请用元心，咱有这么稳固的天意啦，再来照着天光落心灵。一条先天的出定，无形上的生命，我只有落家一点气啦，生在根本这条原性，真灵是天界，清灵是祖源，一点带使命的天理啊，直通咱的正脉。灵机开源，这条灵柱随着电波圣意啦，开发通灵定气，灵源开天入法界，先天布置正体呀，灵源顺咱一点意啦，无娘开源正道理。上了先天灵性，请用这条元心。
是咱一条上天来，保咱清楚原神在。这是灵源的天理，爱咱显明家己，守着通灵咱的天界，显得清楚咱的自在。这是清净的天性，母娘嘛行我这尊神，我爱随着先天的你，上苍的天灵，阿母啊顺甲这么正，这拢是天元的圣意，请用我个人顺利啊，是咱一点灵性，对着原体的母心，直采咱的灵性，生能活化咱的精神，天元归到现世境，爱阮出家道元神，真理本源修掉，咱走先天照性，开发咱这条通天灵，有咱这条元天意，老母啊，落家顺天理，真愿应来无形定，开口顺家应天理，铺上天元落天性，教咱行回正天命，是咱落定这条灵魂，在世咱有这么顺，献伫元灵咱的母仪，开口传达咱的心，灵魂灵性归天母，教咱传灵大道。